来，我们等一下要的是这个这个工具列。好啊，等一下怎么去叫啊？来，我们上次有讲过那功能表先叫出来哦，所以你记得先展示功能表列，把功能表先叫出来，好，然后点工具功能表这边这个工具两个字哦，这个工具，然后工具列，然后 allocate，然后这里面是全部所有的工具列，没有？它一堆工具列，所以你等下到下面找一个叫物件锁点，点一下就把它打勾叫出来。好 ，OK 啊，就这个，这我先叫出来，就这一个了。好，它叫出来之后，你要把它摆在上面，你就拖到上面放也可以，还是要放到下面也可以，就随你自己去放了。这样，这是我们的工具列。那你先把这个先叫出来。